入秋了，燥邪伤肺，会出现口鼻干燥甚至燥咳，这时候穴位养生可以选天荣穴。天荣穴又被称为护嗓穴，通常按揉这个穴位的时候呢，就能够立竿见影的起到口舌生津的效果。那么平时有咽干咽痒、咳嗽、咽喉肿痛，或者患有慢性咽炎，都可以用天荣穴来调养。天荣穴位于下颌角的后方，操作的时候用大拇指的指腹轻轻的按在这个穴位上，环状的按揉，配合缓慢的吞咽动作，每天1次，每次2分钟，坚持按揉护嗓润喉。